阿关火锅店完全不见了。阿关火锅店这栋大楼倒向南向南边，它所以阿关火锅店全部完全不见了。阿关火锅店全部砍在地下，地底下。我的天哪、啊！花莲40年。到现民国40年到现在，隔了67年，楼上都是等待救援的住户。整个阿光火锅都。